好，这一次杜苏芮台风呢，虽然是不会登陆我们台湾，但是它的暴风圈依旧是会扫过南台湾的。不过呢，北台湾现在其实有一些水门的新措施，大家好像要特别注意了。没错，听好，如果发布了这个水门的疏散通告，指出不近4小时之后就会开始拖掉这些滞留的车辆，提醒市民要务必提高警觉，要注意台风动态跟疏散门的相关管制资讯了。也就是说，如果你没有在时间内呢把车开出去的话，你是要被罚钱的哦。而且呢，其实还有拖吊费要付，这个费用很多那如果你很怕错过讯息怎么办呢？好，如果是停放在河川区域内的车主，其实呢，你可以到一个网站，也就是呢台北市停车工程管理处的网站，你登录你的车辆的资讯你就可以收到堤外停车场的简讯的通知了。好，再来关心今天大家都很关注的就是杜苏芮台风了。哇，外头呢这个阳光普照的，但是你看看这个多良火车站，浪好大，是不是大家要特别注意一下了？没错，因为天气其实目前还是很热，受到台风还没有来之前一些沉降作用，现在天气还很热，所以有些人可能会跑去海边活动，但看看这个浪蛮大的，有可能长浪来到3米3米这么高那今天呢，全台湾各地的天气状况如何呢？大概西半部跟东半部的这个天气状况会有一些落差嘛？听说有些地方温度还蛮高的对，没错，就说到西部的沉降作用影响。在桃园部分有可能来到38度的极端气候，这温度蛮高又蛮惊人。只是就像你刚刚提到，东台湾像是恒春半岛还有东台湾、花东地区，在下半天可能就会出现一些降雨的状况，要特别注意。所以东台湾跟西半部其实差蛮多的。真的差很多。不过这个台风其实我自己也蛮害怕的虽然这一次呢，它的路径是往南修正嘛，也就是呢擦过我们的这个西南部的沿海，但是我就很怕礼拜四那一天北台湾风是不是有很大？我骑摩托车上班的该怎么办？会有影响吗？有，我们刚刚私下就有聊到说怎么办，而且刚刚袁纯姐也提到啦，她说叫计程车的话也会很麻烦，因为台风天叫计程车很麻烦，所以我们如果不骑车或者是要计程车，其实都要特别注意，因为就像你刚刚提到，北台湾就算这个雨其实没有那么大，但风还是会非常强，所以要特别注意。我们可能要不然就睡公司好了。睡公司吗？好，我先考虑一下，因为公司其实呢也有一些浴室也可以洗澡但是睡公司这个选项，我先想一下。好，我们就要问了，这一次风雨最剧烈的时刻到底是什么时候？今天是礼拜2，在今天下半天应该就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而从明天礼拜3开始，有些地方就会出现风雨，所以主要是礼拜3下半天到礼拜4的一整天，其实风雨都会蛮明显，尤其是东台湾还有南台湾的朋友一定要特别注意。就是只有北台湾的部分也要注意，虽然它雨是零星一阵一阵，但风也会蛮强的，所以全台真的都要警戒。也就是说，北台湾呢，在礼拜4这一天会有间歇性的雨势，但是真的要加强戒备的是东半部以及南台湾，风雨恐怕会很大。那么最新的这个天气的讯息，把时间交给露露主播喽。而透过刚刚的卫星云图，就可以看到现在的台风眼真的是清晰可见，目前是来到了中台的等级，甚至来到了中台上线。而透过亚洲云雨图，也可以带大家看到，它现在目前是往台湾的部分，虽然是往南偏一点点，中心可能不登陆，但是风雨警戒还是全台都要当心。而目前它所在的位置是在鹅銮鼻东南方大约670公里的地方，慢慢是往台湾来靠近，时速大概是18转13公里，是靠近吕宋岛巴士海峡，而且它7级风暴风半径已经扩大到了280公里。而透过路径浅势预报，再次提醒大家，昨天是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只是要注意了，在陆上台风警报的部分，应该就是在今天下半天，在下午2点半或者是5点半的时候，有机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而目前它是中台上线，但注意了，它会慢慢吸收这海上的水系，所以它是陆续的长胖变强，有可能变成强烈台风嘛？但是目前它其实就离这个菲律宾的陆地已经越来越靠近了，所以如果只要靠近了地面，就会慢慢结构受到破坏，所以变成强台几率可能目前还要再观察。而估计明天上半天这个早上10点左右，这个暴风圈就会慢慢接触到台湾陆地，最靠近台湾时间点是在周3深夜到周4上午，风雨都是要警戒。所以暴风圈的侵袭几率就要透过这个画面带您看到了，侵袭几率就是在东台湾还有南部的部分，很多地方都要特别警戒。也透过这个画面
替您整理出来，主要是在像是高雄市还有屏东、恒春，大概都90%左右的星期几率。花东的部分也是不容小觑。至于未来的降雨趋势，当然是大家很关心的。虽然它不登陆，但是受到外围环流影响，今天开始东半部恒春半岛就有一些短暂阵雨，西半部天气则是比较晴朗了。至于明天礼拜3开始，巴士海峡通过之后，这个暴风圈会逐渐的进入东半部，还有恒春半岛就会出现了大雨、豪雨的状况。而北部大台北地区还有基隆北海岸还有桃园一带也会有一阵一阵的阵雨出现，而且风蛮大的。至于礼拜4到礼拜5的上午，就是台风最接近西南方海面的时候，迎风面东半部都会有一些强风豪雨，而南台湾风雨也会越来越明显。至于礼拜5的时候，礼拜5它是会慢慢的远离台湾，但是还是要注意了，中南部还是有可能一些比较大的雨势。至于路上强风特报，现在就要提醒大家了，在新竹以北还有东南部、兰屿、绿岛的部分，基隆、恒春、金门有可能有9到10级的强阵风。至于长浪的部分，因为海边活动要特别注意，现在目前还是蛮热的。在宜兰、龟山岛、花莲还有台东跟屏东，鹅銮鼻已经测得了1.5米到3米高的浪高，所以要提醒大家，除了浪高之外，一定要注意海边活动，就是因为现在温度还是偏高的。因为在西半部的话是受到沉降作用影响，高温资讯要再次提醒大家，在桃园的部分有可能来到38度的高温，另外基隆还有新北以及屏东温度也有可能达到36度以上。至于其他黄色灯号，则是台北、新北、新竹县还有苗栗、台中、台南、高雄、金门等地，一定要特别注意，这温度还是偏高的。最后来关心各地的温度趋势。首先是北台湾的部分，这温度大概是29到34度。礼拜4可以看到这个高温只来到了29度，主要就是受到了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有些地方会降雨，所以这个温度也会上不去。至于中部的温度趋势来看到了是高温来到了29、36度。至于在明天就是要留意沉降作用的影响，有些地方温度真的偏高，有可能来到38度的高温。另外，再来关心的是南部的温度趋势，同样是受到了台风外围环流影响，所以可以看到礼拜3、礼拜4、礼拜5的时候，这个高温都上不去，可能不到30度，都要当心台风的部分。而东台湾的部分则是温度来到了25、26度，而高温是28、29度。而礼拜5、礼拜6台风远离之后，这高温也是要注意，可能会来到32度。以上这节的气象资讯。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尽善尽美，尽好新闻。